各位朋友，各位伙伴，我是托普，区块链十四加一格力谈啊，我们继续这第十三讲啊。在上一讲呢，我谈到了啊，我进入这个互联网产业中啊，实实在在去落实的创业呢，一口气又创了两个啊。一个是自由白领，一个是网游通驿站，啊，当然最后都失败了啊。所以呢，很多朋友啊，或者是我的合作者啊，就问我，就托普啊，他说你有没有想过，你涉足互联网那么早啊？你看你做的。在 Facebook 前面啊，在这个猪八戒前面啊，是吧？甚至说最早的这个 O2O 啊，你都做了，但是呢，都没有最后做成。这里边啊，你是不是还真是有什么短板啊？这个致命的短板，你这个短板要不解决，在你以后的这个创业中，会不会还会出现这样的问题呢？这个是问题啊，他是问的是啊，是因为都是朋友嘛，问得很尖锐，也的的确确啊，是，就是这么个道理啊。那我一定有我的问题，也一定有我的短板啊。那我是怎么回避或者怎么规避这个短板呢？短板可能有很多啊，你比如说我的自己的操作呀，啊，我的天马行空啊，是吧？我这可能规划是很厉害啊，但我实战实际操作呀，这个举个例子说啊，为什么那个时候啊，我就只想着跟邮局签了就可以呢？为什么不想到直接跟邮政总局合作了，是吧？这网游通的话，这等等等等，一定有很多。但我的方向，我一直说过啊。我对我自己真正是来创业来做个什么具体事情，我还并不认为我真的是一个啊最好的操作的人啊，所以我认为我的最大的长处是，我看一个方向，啊看一个方向，哎看一个未来啊，然后找到就是说。往这个方向迈进的一种商业模式，一种路径啊！你说外面这个山啊，很多人第一个他看不到那么远，看不到那座山啊，我能看到。第二个人，很多人他就算看到的那座山，他不知道有什么方法走过去。那我知道，我告诉你有什么方法走过去。但是也许我这个人啊。我要自己走过去可能不行，比方说我身体的平衡性很差呀，我的体质也不是很好啊。但是那些身体平衡性很好、体质也很好，他按照我的方法，看着那个方向，他就能上那一座别人上不了的山。啊，这也就是我在说我的价值和意义，尤其在这个区块链新经济时代，我能看到的就是这个啊，远处的。这一座金山、银山、钻石山啊，而且我还能告诉大家怎么去走。但是，如果大家不能够各自发挥各自的优势和能力，往这个方向去走啊，或者等着我来带着大家去走，那出大问题了。这就是我今天呢，我在咱们八宝树社区里面也一直在说的。我说啊，八宝树。啊，它代表着现在区块链的一个新经济。这个新经济最后能不能做成功，一定是社区建设成不成功。社区建设怎么叫成功呢？就是说你能够接受我描述给你的远大未来，哎，你能在这个上面达成共识。第二个，你能够按照我现在啊这么多年啊总结各个方面的。是吧？资源啊，知识、智慧规划出来的商业模式，哎，你能按照这个路去走，那么咱们成功的可能性极大极大。至少我以前的这些都说明了这一点啊，我看到的方向啊，第一个没有错过啊，
真的，我做的这些事情后面还有呢，还不光是这一点，我真是没有看错过，这一点大家要特别相信。我最早啊，最早那是在孝感天骄，我不是说了吗？出了一本啊小类刊叫《财神爷》，那《财神爷》上面呢，我每期都推荐一些小技术项目啊。那我是1989年离开孝感之后呢，那个财神爷就出了十几期，就没有再出了。那个财神爷呀，被最后啊，我们当地的我们圈子里的呀，作为什么呢？作为赚钱的圣经呢，财富圣经呢。你只要看到上边，哎，还有哪个项目现在好像没做的，这个上面提到过啊，你去做啊，都能挣钱啊。所以在我这儿呢，这个也有很多人老是就一句话说，哎呀。这个托本，你要是那个时候你多挣一钱，你现在做这些东西，那你现在不都是轻而易举的吗？那我的想法是，是的，我那个时候我要是多挣一些钱，我今天做什么，我的确啊，也可能都能做。但是，我再怎么能做，就跟我最开始在这儿跟他说了，我如果说一旦成了一个成功者，我现在投的这些钱做的事情。那我得对股东负责呀，啊，我得对这些投资人负责，对这些拿资本的人负责呀。那我跟所有的这些，是吧？啊，草根百姓、草根用户的关系，那跟今天，啊，阿里巴巴啊、腾讯啊、这个今日头条啊、这个微信，那跟大家的关系有什么区别呢？啊？那我是在这个金字塔尖儿，是不是呢？你们在为我啊，帮我抬起来，我站在那个啊，这个呀，从开始就不是我的啊一个心愿，因为我呢，经历跟大家不同啊，因为我很小的时候，这个，也就是说吧，啊，大家在读书的时候，十三四岁的时候。啊，我是在哪里？在湖北啊，武汉红岗城的工地里啊，调理土啊。十三四岁我辍学了啊，因为家庭原因嘛，那调理土的时候，我站在那个脚手架上，我都很记得，北风口上4层楼的脚手架上，两个手是麻木的，看到下面啊，孩子们戴着红领巾，欢歌笑语的走过来上学。你知道那个时候我就是一个什么？那个时候我真的我就发了一个愿。如果有一天我有能力，我一定要让这个天下的孩子享受更公平的待遇，真的，那个愿一直到今天，它影响着我。也就是说，我到今天为止，你看我打造啊，自由白领也好，网游通也好，所有的模式设计，我就是一句话，我希望把这个平台做起来啊，然后给天下的啊。老百姓提供一个可以赚钱、可以更公平的获得财富的，就是说，你像自由白领，我就是说啊，你不需要再去为别人打工，不需要再去啊这个朝九晚五啊，你就在你家里利用互联网，你就能够去挣钱。我们上面把整个的这种机制啊都给你设计好啊，这个网游通驿站也是一样啊，你。村，你这个社群里边，你现在你不会上网，你现在你不会发信息，你现在你的房子租不出去，或者你要租一个房子租不到，我这个代办点都来为你办。啊，你想那么早的时候，也就是说，在我的头脑中，我始终就是一个概念：如何让我们的这个社会财富的获取和分配更公平一些。那事实上啊，这一路走过来，不管是自由白领也好，是网游通也好，包括后面啊，我还要介绍的，其实都不能从根本上解决这个问题啊。那啥能解决这个问题？什么时候才能解决这个问题呢？就是区块链。区块链技术出现了之后，区块链新经济出现了之后，我的这个梦想啊，这样的一个初衷。
啊，它才能真正的实现。所以啊，这就回来了刚才说的话啊，我为什么没做成功，为什么不能挣到一些钱啊，把这个事情给做大啊，那真不是我的梦想，而现在是最适合我的梦想的。我没有挣那么多钱，我也没有做那么大，但是我这一路走过来的做的这些东西，这些见证，让大家看了之后肯定觉得啊，这个人他不是那么不靠谱，不是个嘴上光说大话的人，他做了这么多事，有了这么一种前瞻性，这是今天咱们要做一个超级经济体啊最宝贵的资源。今天时间也到这儿啊，谢谢大家。